迎收听星光音乐盒，由三三制作主持。大家晚安，欢迎收听星光音乐盒，我是三三。刚才听到这首歌曲呢，是《绿草地上的奇迹》。今天来到我们节目当中是 AKB48 Team TB， 请他们跟大家自我介绍一下。我们也请雨晴开始。大家好，我们是 AKB48 Team TB， 我是雨晴。我是柏林，我是品涵，涵涵姐好，好久没叫姐了。我们之前呢，在我们正声有一个直播叫 CSTV， 然后我们现在现场来三位，曾经有两位之前有参与过我们三三来迟直播，我们的品涵跟雨晴。那在这里呢，三三姐要跟你们说一件事情，就是三三来迟呢不播了，很好玩耶，很好玩，对不对？你们那时候回去之后有没有觉得很累啊？就只是上个直播而已。不会啊，因为我觉得就是这样玩很放松，真的吗？很解压，对对，很解压。是因为最近跑太多宣传了，对不对？没有没有，这样蛮好的，蛮好的。因为其实看到你们的粉丝专页上面，其实陆陆续续就有看到你们有上很多的节目啊，还有上次看到你们去玩那个狼人杀，嗯，对，然后还有去了一些这个也是电台的访问等等的，还有就是你们也有站上大舞台，对不对？对。那关于这个呢，待会我们会在节目当中好好的跟大家分享一下。那其实我今天第一次看到柏林，柏林，你要不要先跟大家先简单自我介绍一下？Hello， 大家好，我是 AKB48 TV 的研究生柏林，然后我是台湾跟荷兰的混血儿，请多指教。所以你是在台湾长大吗？嗯，我从小在台湾长大。那你今年几岁啊？我今年19岁。19岁，嗯，你刚才说你是研究生。对，研究生。我们其实都有点分不太清楚 AKB48 他们你们 Team TV 就是不是会有一些人是正式，然后还有研究生，然后还有分很多，我不太知道你们那个组织跟系统是怎么去分。可不可以先简单跟大家介绍一下呢？好，我们是日本 AKB 在台湾台北这边的姐妹团，那我们主要活动地点就在台北这边。那我们现在总共的成员有35位，那目前在活动中的有32位成员，那里面有正式生跟研究生。那像能出单曲的我们称为叫选拔生，对，然后这次出单曲的人总共有12个人，像柏林还有佳丽就算是新加入的朋友，对。然后我们每一次都要就是经过一个评选，对，评选是要考试，可能唱歌啊、跳舞、舞台魅力等等，还有日社群经营什么的。哎，什么什么？你下次来太多，我们有好多的考的，就是因为其实我们是日本的公司嘛，所以其实我们比较严格一点，注重也蛮注重礼貌的，所以这些平常也是算在我们的分数里面。那你们就变成说每一个人都会有考核表，是这样子说吗？应该算是，应该是，对。只是你不知道他们看不到，对，这样压力会不会很大？其实还好，因为我们其实已经变成一种习惯了。哦，就我们进去里面叫大家早安，一间一间这样拜访，然后离开，辛苦了，离开都要说辛苦了。那这样像柏林算是你们的学妹吗？嗯，其实应该不算，因为我们算同期，同期都是一期生，一期生。对，然后只是柏林可能之后现在是研究生，可能之后还要经过一些考试等等的，然后变正式生吗？对，现在是朝正式生的方向努力。
真的吗？你现在很紧张吧？放轻松。你看这两位就已经金刚的那个展现出来，平常现在看不到画面了、啊。好，你们现在三位也都是住在宿舍里面吗？像我是住在宿舍，因为我是外县市的、嗯。然后像柏林，他是因为是在台北，所以住家里。那品涵基隆就比较近，也是回家住的。可是我很好奇，像你说，现在你们是三十五位成员，然后这一次选拔生是12位来参与。我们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你们第二张单曲叫做 TTP Festival， 对不对？这12位选拔生是要怎么样才能够去进入？就是说，可以来录这张 CD？ 经过严格的考试，本来就要很会唱歌吗？还是会训练？我们也都会练。用平常的日常的训练都有唱歌跟舞蹈，那舞台魅力还有一些就是吸引粉丝这些点的话，我们可能会透过直播跟日常的就是社群经营，还有平常有接到的商演的部分、我们自己要去努力。所以这有点算个人还是团体？都有，因为我们是以要为了这个团体变得更好为目标，但是我们每个人都是不能说都靠别人啊，所以我们自己还是得自己研究我们的风格是什么。这样原来，因为我其实很想了解，像女子团体啊，就当中你们大家是如何就是互相扶持，还是会、其实你们会有一种也你们是同伴，但是也会竞争那种感觉？对，有一种算是这样子。真的哦、这样压力好大哦，对吧？还好，可是就是成员之间都会互相加油打气。对，互相帮忙，没有彼此也不行吧？对啊，工作上一定得互相帮忙。互相帮忙。那现在你们这个团体当中，年纪最小的是几岁呢？十三岁不就大概是国一，今年要升国二而已。他入团的时候才11岁啊，才十一岁，好可爱，才十一岁，是小学六年级，哇。看得出来吗？他的那种感觉，看得出来。你们就是看着他成长的，在国中。那你们现在在这个加入到 AKB48 Teen TV 大概几年了呢？像品涵是比较久的、我是比较早，我是2015年就加进来了，所以有4年的时间，快要第五年了。今年第四年，所以其实你才学姐哦。对，其实我还是大学姐，我们的学姐，大学姐。那柏林呢？我跟雨晴是透过2017年的甄选进来的，所以是3年，大概快两年的时间、那你们都是如何？就是当初是一个什么想法呢？去报名海选，算海选吗？对，就是算。像品涵的话，那时候是要去日本，我是陪姐姐一起来甄选，因为姐姐一直对这方面蛮有兴趣的。然后就平常是比较害羞的人，然后妈妈就说你要不要一起去啊？然后我就陪她报名，结果就不小心就选上了。姐姐呢？姐姐没，姐姐想哭。这就是跟那个我最近有听到人家说什么，最近结婚啦，然后说对啊，说你的先生是我的先生是我陪我朋友去相亲的。天哪，这就有点太成人的话题，对不对？好，总之姐姐后来没有选上。你是特地飞到日本还是在台湾？没有，在台湾。他们那时候2015年在台湾举办一个 AKB48 的甄选，然后他最终是要选出一个人到日本 AKB48 本团，一个人哦。所以你是当年的那一个人？没有，我们当年选出了17位、然后那时候是暂时先在台湾培训，但是后来有选了一位是马嘉玲，她现在也在日本 AKB48 里面。活动了，活动。对，这到底是要怎么样？就是你们是团员是可以这样子？其实 AKB48 他们的体制很特别，就是他们没有说固定一定的男团，他们有很多调去各个姐妹团的这种机制，所以兼任哪一团跟哪一团，同时兼任两团也可以。所以你们三位未来也有机会，也是有可能，也不是不可能，蛮期待的。如果可以，这是你们的一个算目标吗？但是如果能跟本团的一起工作表演的话，应该算大家就是蛮期望的吧？对啊。对。那你们曾经有过就是跟他们本团就是相处过或是见面吗？有，我们二月多的时候有去泰国的 AJR Festival， 就是AKB48 他们所有的海外姐妹团一起集结在一起，然后举行一个演唱会，好惊人哦！然后一首歌有差不多6种语言。
对，同一首歌呢，但是有不同语言这样子。哇，那你们在现场看到这样每一个国家不同国家的姐妹团，你们有没有什么样不同的感觉？他们看起来氛围都很像嘛、嗯、因为有像泰国就跟我们如果说台湾，然后你说可能跟日本本团那种感觉可能或许有一点点的类似、嗯、对，因为我们都是华人、嗯、那但是诶不算华人，但是就是我们的样子也比较像、嗯、但是像泰国，其实我觉得像泰国啊、雅加达嘛、哦、然后他们那一边他们比较开放嘛，对对，他们跳舞比较热情的、嗯、对，热情狂野奔放的感觉，所以连舞蹈这些他们有自己的一个风格、嗯、对、哦、对有哦。那你自己觉得我们台湾的舞蹈风格呢？台湾女生比较害羞的那种感觉，含蓄、哦、对，含蓄一点的、嗯、就是比较温柔小清新、嗯、小清新的感觉。这样应该有上百人，嗯，哎呦，那时候光是本部就有好几百人，嗯，对，哇，然后举办一场演唱会这样，对，你没有遇过最热情、最疯狂的粉丝，有遇过吗？像品涵的粉丝、嗯，他。我记得有一两个都是不管大活动小活动、嗯、还是那种节目邀请嘉宾永远都看得到他，真的假的，永远看得到他举着我的扇子在那边，其实蛮感动的、欸哦、其实就算是我们只是下飞机、嗯、就是也不知道他们拿来班机时间，对，他们怎么得到我们的班机、啊、对，我也不知道，很厉害，就是永远看得到他。那他会跟你讲话或是他会跟我讲话，然后跟我说什么加油啊，辛苦啦、啊哦、对，哇，好铁粉啊，对啊，是很铁的那一种。所以他今天应该也会听我们的广播，对不对？对，绝对会，他可能会录下来。谢谢。那个品涵的粉丝要记得收听啊。那柏林呢？柏林，你当初是怎么样来接触到 AKB48？ 我从国中就很喜欢，就是日本的偶像之类，还有看动画、动漫这些的，就、oh. 我很有兴趣。然后我2015年的时候有知道这个甄选，可是那时候就是课业问题，我没有去参加、嗯。然后，可是我就是 follow。就是他们台湾研究生，哎、欸，你如果当时来参加，你现在搞不好跟我一样是学姐。哦、柏林学姐好，我真的很喜欢品涵他们。嗯，对，然后就看到，就是他们开始在2017年就是要办这个甄选的时候，然后他们就去，你们那时候跳那个恋爱幸运饼干那个宣传片、哦对，然后我就那时候就看了，就觉得很可爱，很想参加这样。然后我就报名了，然后没想到就一路，然后竟然就现在进来，然后现在跟品涵就一起在录节目，觉得很不可思议。我记得他那时候当时，参加还在甄选期间，然后我们有见面过，也有一起练习过，然后他还画了一张明信片给我，真假的？他生日的时候我就画一张卡片给他，我到现在拿出来看，他觉得很不可思议，就是我们现在可以这样一起工作，就是所以你是品涵的小粉丝，算是小粉丝，结巴，没有让他。不是这样子，对，我是平安的小粉丝，然后就现在，对，我觉得我可以励志，就是给广大粉丝励志一下，就是你看我这样子追到这里，我也很想当偶像，但是没有收男生，你知道怎么办？有女粉啊，我们女生粉丝也很多，对不对？嗯，像你们上一次呢来到直播之后，我们真的有点被圈粉了，因为我就觉得你们也太可爱了吧！就是一开始我会想说，完蛋了，就是感觉。像我自己觉得啦，就是女团有时候可能会有一些偶像包袱，嗯，但是发现你们其实真的没有什么太大的偶像包袱，你们真的很真实在做自己，但是也不会让人家觉得太假、太做作那种感觉。就是我就是那一次之后，我就跟我同事他们在聊说，哎，他们其实很可爱耶。然后我同事说，对啊，怎么会有人这么就连在直播那么卖力的跳舞了吗？啊，超可爱的。好，那时候柏林，你的家人有支持你去做这件事情吗？我当初会知道 AKB， 其实是因为爸爸，就是我爸爸很喜欢，我爸爸很喜欢日本的偶像这样子，然后他就有推荐我听，就是他说这首更好听，就听一下。然后那时候我就听了 Heavy Rotation 这首歌，然后我就觉得旋律很，就是 I Want You 那首歌，然后我就听了，觉得旋律就很洗脑，然后我就开始看 AKB48 这样，就是因缘机会下，所以爸爸知道我，他刚开始知道我参加甄选的时候，他不知道我是参加 AKB 的甄选。哦，那一般他一开始以为你是，他就以为是就是随便参加一个什么甄选这样子，他就说你太危险了吧，那就去啊这样子。爸爸不担心吗？爸爸不担心吗？他一直到快通过的时候还知道，他说真的假的，真的假的，他就很激动。嗯，对，他应该蛮开心的。对，所以爸爸算是很支持我的。我参加这个甄选这样子、嗯、你说你是台赫混血、嗯、然后所以是爸爸是荷兰哦，爸爸是荷兰人、嗯、然后他喜欢的是日本舞他也喜欢日本偶像的哦，好妙哦，真的但是我觉得能够有家人支持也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情，
对，就是在很多遇到什么状况，他都会给我一些意见的。嗯，有家人支持真的很重要。了解，好，欢迎我们的柏林今天也到我们现场。那我们雨晴呢？你是怎么样来接触到AKB48？ 我其实那时候是算是要开始找未来的出路了，那时候要毕业了。你讲的是垂涛楼啊，垂涛楼，不要回家吃自己了。23岁，所以你那时候也才21、22的时候，差不多就要毕业了。那时候其实原本打算是说要去当幼儿园老师，可是其实我是会想要进幼保，其实是因为很喜欢跟小朋友互动，或者在台上说故事或带律动的感觉，所以其实对舞台也是一种渴望。所以那时候看到甄选的时候，其实因为我自己也会听 AKB 的歌，然后我想说，诶，有这个机会，那我是不是要去试试看？所以我就去试了，没想到就一路也是蛮顺的这样子。所以我觉得雨晴，如果那时候没有真的尝试去做这件事情的话，你现在就是幼儿园的老师。对。你是读相关科系吗？对，相关科系。相关科系。嗯，可我第一次听到有人出来之后找工作，然后变成偶像，真的也很难想象。真的，天底下真有很多神奇的事情呢，也都在发生当中。我们时间关系，先稍作休息一下，待会马上回来。你是我心内的一首歌。你是我生命的一首歌，想念汇成一条河，惦在我心内的一首歌，不要只是个过客，在我生命留下一首歌，一首歌，无论结局会如何。小佑到了吗？到了，你看，这里就是阿里山的李家村，出产台湾阿里山乌龙茶的地方哦。嗯，空气清新，云雾缭绕，真不愧是孕育高山茶的优良环境。来来来，喝一口，先休息一下吧。哇，香气清雅，回甘无穷，台湾阿里山乌龙茶真是茶中极品啊。高雅的茶叶品种，台湾阿里山乌龙茶。服务专线02-2361-7268。大家好，我是谢仲武律师。民众可能都以为洗钱不干我的事，是电影里的戏，但事实上，如果台湾的洗钱防治工作做不好，变成了犯罪者的天堂，造成诈欺、贪污、吸金更加泛滥，也会丧失国际竞争力，甚至影响贸易金流的通畅。未来，请您支持洗钱防治措施，让金流透明，给世界好评。以上由行政院洗钱防治办公室提供。康康哟，聪明用电不藏私，节电招式交给你。冷气26-28，搭配滤网固定洗，老旧家电旧换新，任民标示最放心，守住荷包最开心。哟哟，聪明用电好习惯，随手关灯一指按，待机电器定时关，冰箱储藏8分满，做好做满 number one。更多节能小撇步，请上节约能源园区网站查询。谢谢。以上广告由经济部能源局提供。新闻快报，疾管署表示，肠病毒已经进入流行季，请家中有5岁以下幼儿的家长特别注意。老公，你听到没？新闻说。哦，说。特别是家中有感染肠病毒的幼儿，出现嗜睡、手脚无力、持续呕吐、抽搐等重症前兆病征，要迅速送医治疗。哎，那你刚回来有没有先洗手？如果没有，我可是不准你抱 baby 哦。是，老婆大人。预防肠病毒，赢在勤洗手。以上广告由疾病管制署提供。正声 FM104.1，金融资讯永远第一。回到节目当中，你现在所收听的节目是 FM104.1 星光音乐盒，我是三三。今天来到我们节目当中的是 AKB48 Team TP。 来到我们节目的呢是我们的雨晴、柏林以及我们的品涵。那我们这三位呢非常可爱的小女生，今天同时也要带来他们的第二张单曲。那待会呢也会在节目当中先让大家抢先来收听。那我们刚才呢其实跟雨晴聊到说，到当初是怎么样来接触到 AKB48 的。其实你刚才有说毕业的时候本来想要去当幼儿
儿园老师。对对对。那后来你没想到成为了偶像，你家人有什么样的一些想法呢？其实他们其实觉得有些事情就是要趁早做。然后那时候我报名的时候，其实还没跟我家人讲。你那时候也才大学？大学差不多大四的时候，就是算蛮忙的，有专题什么的。那时候其实有点忙不过来。然后那时候就是不知道为什么，就也就是参加了面试了。然后那时候参加面试的时候，其实我一直在想我自己到底要不要去。然后我姐就跟我说，你就去试试看吧，反正说不定他会看你年纪大，也不会选你。然后我就说，哎，好像也是哦。他说，对啊，去试个胆量啊，就是不小心就上了。然后那时候开始有一些比较像直播来拉拢粉丝，或者是一些不一样的节目参与的时候，那时候我才跟我爸妈讲。啊，你是到那么后来才讲的？对，其实我爸妈还蛮惊讶，说：“哎、欸，你怎么会去报这个东西？”然后可是他们一开始不会一直问说：“雨晴，你到底找到工作了没啊？”等等的。因为那时其实才大四，还没有那么急。哦、大四下学期可能比较急一点。但那时候才跟我爸妈讲，所以我爸妈其实蛮惊讶，但是他们也没有很抗拒我去做这种事情。他说啊，年轻就是趁早去做啊，试试看啊，这样子。他说你老了还可以当老师啦，这样还可以当老师，就还为自己的女儿还说啊，你之后还可以去当幼儿园老师。对对对对对，这不急，这不急，对对对，不用担心，不用担心，先挥洒你的青春，这样的感觉。对对对，好，所以你们的那个父母其实真的都还蛮支持的。但是像我们也就很好奇，你们现在的这个行程满档，然后又需要排出一些练习时间，那你们都还有在这个上课上学吗？学业是怎么兼顾啊？像品涵跟柏林现在才19岁，嗯，我还有在念书，对，嗯，然后平常现在是因为是暑假嘛，所以比较没有课业上的问题，但是开学后就是会比较忙碌一点，可能下课后要到公司练习啊，然后晚上再回到基隆回家这样子，所以其实开学的时候会比较辛苦一点，我觉得。你可以在节目当中跟大家分享你住什么地区吗？其实品涵是住高雄，太远太远，每天都搭高铁，可以就住宿舍。那我应该要住宿舍，太急了，别进来。那柏林呢？我现在是准备要进大学的阶段，这样子，所以其实这一年在学业跟工作上兼顾比较没有太大问题，就是我现在是比较专注于在工作上面。那如果未来开始上学以后，我应该也会分配时间，对，可是还是会希望可以以工作为主，这样子。所以你们现在都已经把这件事情是当做自己的工作，对对，就已经没有抱持像刚开始你们要去试镜或参加的时候说啊，我试试看那种心态，对不对？那在这样的一个心态上面，会不会给自己相当大的压力啊？嗯，因为像我其实不是学生了，所以就是一定得把它当成工作看之外，它其实也是算，如果我闯得好的话，它是我人生蛮重要一个道路。那如果不好的话，我可能还要想转职的方向。幼儿园老师啊。对对对对对，差不多是这样子。那像他们是学生，可能就比较不太一样的心情了，就是没有那么，就是可能心态会跟我不太一样，但是我们还蛮，因为其实算我们的梦想，所以其实我们都蛮看重的，不管是就算是普通的练习，我们还是会拿出全力去努力。那你们时间那么满，应该也不太能谈恋爱吧？像我有禁爱令，你们禁爱令哦？对，这禁爱令是要就是签约的那种禁爱令吗？合约里面应该有写啦。他那会就是变成说你身边也不能有男性朋友，是这个意思吗？因为我们其实现在24小时除了扣除了睡觉的时间，其实我们身边就是都是女生朋友。对对，像我们的工作人员，因为子虹老师他其实非常保护我们，所以我们工作人员全部都是女生。哦，对，这样子是宣传啊什么，一定都是女生。对，工作人员都是姐姐。都是姐姐，像我还印象很深刻，我们那时候在做直播啊，然后那时候你们也是穿着你们的打歌服，就上一次的打歌服，然后因为我们那个椅子是有一点高脚椅的那个样子嘛，所以那时候我忘记是品涵还是雨晴，你们那时候有一个粉丝就在底下就说你们谁谁谁的那个裙子这样破光了，然后说什么工作人员有没有毯子给他们什么，然后我们就有看到，我说哇，这些粉丝真的是很棒很饱。保护自己的偶像，所以你们其实不管是在公司当中或者是在一些活动当中，其实你们都是备受保护的。对对，你们有没有印象深刻的事情呢？比方像是粉丝非常的保护你们这件事。像我们可能参加活动可能要离开现场的话，因为那道路可能会比较挤，然后大家一定想要拍照什么之类，就粉丝说你们不要推，你们不要推，撞到他们的后退一点，他们很保护，直接当
当警卫，他们在当保全人员，就工作人员还没有反应过来的时候，他们就先保护好你们，你们不要撞到他们，真的这样，超激动。其实你们应该也蛮感谢的吧？很谢谢他们。对啊，因为也真的很少，就是因为毕竟你们是女子偶像团体，那有一些粉丝们可能就会有些你知道男生，因为今天女生嘛，我们现场只有录音室是男生，那有时候男生就是有一些很妙的思想，然后女生就会觉得说就会不喜欢，但是你们的粉丝反而是爱屋及乌的概念，就是很照顾你们每一个，也很保护你们，对，把你们就是真的当宝贝那种感觉，对不 对, 对？那也希望大家真的有在听今天这一期的广播节目，谢谢粉丝。那其实呢，我们在上一次直播当中，我们有让大家听到有一首歌曲，我印象非常深刻，也是我们那时候玩很嗨的，对不对？我们那时候有两首歌，是不是？对对，对，草地上的奇迹，还有勇往直前。勇往直前，勇往直前是第一首，对。然后再是绿草地上的奇迹，对。然后我们那时候两首当时都有让大家一起来听，对不对？那这一次我有看到有一首是绿草地上的奇迹，有收录在我们这一次的单曲对这张当中。嗯，因为他上次发行的时候是数位单曲，那这次的话是把它加入我们这次的实体单曲里面。实体单曲里面，好，那我们今天呢也有这样的一个机会，可以在节目当中让大家一起来听听。我们刚才已经听过《绿草地上的奇迹》嘛，对不对？我们这一次这张专辑有一首歌是主打歌，对。哪一首呢 ？TTP Festival 也是你们的专辑名称，对不对？对。我们现在也让大家一起来听听看这一首 TTP Festival。心别写信
回到节目当中，我们刚才听到这首歌曲呢，也是我们这一张第二张单曲 TTP Festival 的同名主打歌曲。那其实这一首歌已经 MV 都拍完了，然后大家也可以上网去看看这 MV， 非常的有朝气。对，因为我们就看到大家都拿着那个旗子，对不对？然后我们就看到中间有一位呢，感觉非常帅气的女生就在操旗。我刚才还说那个是谁谁谁吗？雨晴就默默说：“那是我。没”没事没事没事，大家都会搞错。那个旗子应该蛮重的吧？对，蛮重的，因为它其实跟我平常练的有点不太一样。它上面还有加一颗圆圆的球，所以甩起来更有阻力哦，所以叫更用力甩。所以你以前就会那个操旗？对，我高中的时候是算学校的乐旗队社，那我是旗队这方面的。哇，以前听我妈说，这种能够加入学校旗队都是那种很优秀的。没有，我们刚好我们班是，然后就刚好被抓去，就是挑人这样去练习，是不是？对对 对, 对。那其他人是第一次拿吗？我第一次拿那么大旗。那很重吗？很重，我没有办法想象还在前面甩，很厉害耶！旗子已经超过我的身高，对对对，好，只可以把它包住。那是有在专门找教练来教吗？还是就是雨晴你教他们其他人？我们其实有另外一 part 是有教他们的，就是教练有帮我们编一个动作。那我的这一个部分是我自己照我以前学的，还有自己的想法，然后去编。编好的所有的动作这样子。哦，对，那这个 MV 其实也很特别，是好像有找一间学校的学生们跟你们一起来拍摄，有请了300多位学生一起。对对，300多位，现在还有学校这么多人？有一二三年级在一起没有啦。对，然后就很热闹这样，而且他们每一个都会跳我们一模一样的舞蹈，就觉得很厉害。真的假的？对，他们都很会跳，就跟你们一起跳，然后都觉得舞台在震动。中间其实就搭个小舞台，那我们有一个部分主歌是要跳起来，大家一起跳，然后我们就感受到地板在咚咚咚，就有被吓到。那所以拍摄场地也是借用学校当中的场地，是一个体育馆，体育馆，一个体育馆。那看起来场面也蛮浩大的吧？300多个人呢、欸，三百多个，然后。他们进来之后变超闷，空气都吸完了，可是那种热情的感觉，对他们都很活力，很青春。其实你们年纪也没有差很多、啊，就像是同学的感觉，就是同学大家一起来拍 MV， 小学弟的感觉，就马上变同乐会了。那有没有哪一位先跟大家来分享一下关于这第二张单曲、这张专辑以及刚才这首歌呢？其实我们这张单曲它是一个 festival 嘛，所以就是比较热闹的感觉，那它的舞蹈动作也很适合大家一起跳，就是希望大家在今年夏天都可以跟我们一起来一场 TTP festival。 而且我有注意到说你们服装跟上次不太一样。对对，这次服装上面有我们很多景点，像台北的101啊、猫缆啊、摩天轮啊，都有在上面。哦，对，现在大家开始看这衣服，自己看有没有漏夹的，他会忘记，很认真。我的衣服上面到底有什么？那种感觉。那雨晴，你过来一点，因为我有点看不太清楚，所以上面是这个是像。有101嘛，然后美丽华的摩天轮，然后还有紫色的那个是哪个地方啊？北门吗？小巨蛋，还有好像有龙山寺，是不是？还有一个桥，然后彩虹桥，还有个彩虹桥，对，就是很多。哇，这是由哪一位设计师帮你们设计的呢？日本那边，对，所以是。其实我们每一套设计都是日本那边，日本帮我们设计的。哇，对，所以他们其实更了解我们台湾的特色，有时候我们自己都还自己会清楚，我忘记这是什么了。而且我记得我刚才就在上节目之前呢，就是雨晴有提到说你们这次的服装还有特别，就是量身定做的嘛，对不对？然后每个人款式都不太一样。我们每一次的单曲，我们的衣服都是量身定做。然后像我们这次有4款不同的，就是每个人穿出来。今天就来了3款。今天来了3款。今天刚好3款不一样。三缺一。哎，好酷哦，真的耶！对，那是怎么样去分配每个人款式，还是也不一定？要看风格，看每个人的风格。因为他设计师拿到照片了之后，看一下哦，这个单曲可能适合什么样的配色，然后再来看每个人适合的身形呐、啊像品涵那种就是比较可爱、小资一点的女生，可能就会穿这种。然后像柏林，他就是因为他的身形比较适合穿这种比较有。就是看觉得腰会比较长，没有啦，
聊比较细啦，比较细，设计师啊。对，然后像我的话，就是可能比较文静一点的女生，就会穿这种比较挺的。所以他们其实都有看我们的个性跟长相。然后雨晴直接跟我说比较文静一点的女生，我突然就有啦，我比较文静，闭嘴的时候。对对对，好啦，好可爱的三个人。那我们其实这张专辑当中，我们打开这个歌词本，其实看得到你们每一个美美的画面，每一个女生穿上这个，哎，第四款到底是哪一款啊？应该是 center 那一款、嗯。每次我很喜欢研究你们的服装，因为我这辈子可能没有办法穿上。上一次你们那个服装我也觉得蛮喜欢，而且光是颜色的配置就能够表达出你们这一次要带给大家的风格就是不一样， 对， 对不对、嗯、那其实你们这一次这个风格有没有特别想跟大家介绍呢？尤其是专辑，因为这专辑的风格是因为 festival 嘛，所以一定是那种很活泼、嗯、然后加上因为我们子荣老师希望我们不管其实是我们是日团，但是我们希望可以加上我们自己在地可能一些景点，像我们这次 MV 也有到四世南村去拍摄、哦、像首张单曲的勇往直前是到阿里山、嗯、所以我们希望是结合到各个景点，也可以向各个地方，因为我们 AKB 算是一个非常国际化，可以把我们的景点和特色都推广出去。了解，所以一方面你们是在创作，然后一方面呢也是让更多人认识台湾、嗯、对。好，时间关系我们先稍作休息一下，待会再回到节目当中。 What you say is what you get. L-O-V-E with respect. 要的不止 love LV. L-O-V-E 就是你。 Party 不是谁都想去 The Paris 太有时尚的整理，爱情不是附件的流行，只需最完美的点心。老婆，我回来了。老婆，你怎么这么黑啊？是刚去海边吗？我每天起床要做早餐，送大宝上学，上市场，还要赶到公司开会，下班回来还要做晚餐，做这个做那个，做这个做那个，你觉得我有空去海边吗？忙碌是健康的杀手，也是暗沉的好朋友。酵素是活力的来源，每天补充优质酵素，帮助生理机能调节，选自日本独有的发酵技术，正达酵素给你明亮的人生。02-2361-7268 2361-7268。 哎呀，地震又在摇了，吓死人了。阿嬷，我们家太老旧了，应该要跟政府申请危老重建才能住得更安心。啊，重建政府会有补助吗？当然有啊，不但有容积奖励，也会补助内震检查费用，重建后房屋税和地价税还都能减半哦。这么好啊，要怎么申请啊？快拨打1999就有专员帮你服务哦。以上广告由内政部营建署提供。社工啊，我孩子刚出生，好担心他的未来哦。别担心，为帮助低收入户跟中低收入户儿童，105年1月1日以后出生的孩子，儿少教育发展账户，您帮孩子存多少，政府就帮您存多少。等孩子年满18岁，这笔存款可用来升学、职训，甚至创业哦。那我要努力帮宝宝存钱了。如有相关疑问，请洽询1957福利咨询专线。以上广告由卫生福利部提供。你知道南非三宝吗？我知道钻石、黄金、国宝茶嘛，我还知道国宝茶叫做博士茶。那你喝过博士茶吗？这倒是没有哎。10月3号下午2点养生博士茶讲座，快来报名吧！除了了解博士茶的功效、冲泡的方法，现场还可以试喝各种博士茶哦。报名请拨打02-2361-7231 2361-7231，转分机757-760。城市都有自己的味道，不是那种形而上的味道，而是用鼻子就可以嗅出来的味道。台北也有自己的味道，只是当你离开了它，终有一天你会开始思念台北的味道。生活在台北，台北在生活。我是盈盈，我在台北生活家。生 FM104.1 生活保健样样第一。
回到节目当中，你现在所收听的节目是星光音乐盒，我是三三。今天来到节目当中是我们 AKB48 Team TP。 那我们今天来了三位，我们的柏林，柏林的名牌又反了，平安雨晴，这三位非常可爱的女生。然后我们其实现在的 AKB48 Team TP 呢，他们现在是有35位，总共是35位，然后有12位呢是参加这一场这一张第二张单曲 TTP Festival。 那我们刚才已经让大家也一起来听非常热情的这一首歌曲了。那其实里面有一首是比较属于慢一点的抒情歌嘛，就是第二首。 对，这首歌有没有哪一位可以先跟大家大概分享一下？这首歌比较不一样的地方是因为我们的主打歌是由12位选拔成员来演唱，那我们这一首Love 修行是由非选拔成员里面再挑出16位成员来演唱这首歌。然后再讲一次，我太懂了，什么意思？主打歌 TTP Festival 是由选拔成员12位来演唱这首，那 Love 修行是从非选拔的成员里面再挑16位出来演唱这首，所以其实不管是选拔成员还是非选拔成员都会有机会可以唱，就是可以参加单曲哦，原来是这样子。对，那你们三位是属于12位当中的，所以就没有参与这一首歌曲。那但是这首歌曲大概内容是什么呢？歌词内容，它是在形容一个恋爱的感觉，喜欢上一个人的心情，就是它的开头的歌词是喜欢上一个人的心情，总是苦涩的快不能自已。就是一种少女的感觉，少女在学习恋爱的时候的感觉。但是为什么是说 love 修行，就是一种测验的感觉吗？还是因为他的舞蹈比较像忍者的感觉？对，还是一种修行。可能在写词的时候，日本写词的时候认为就是恋爱并不是那么简单，可能会有一些困难啊什么的，所以这个对，所以歌词的时候也写的比较往那个方向去。其实作词人好像来头蛮大的，对，也是一位日本相当厉害的老师级人物。那他呢，其实也算是你们整张专辑都算他作词的吗？是日本日文歌词由邱元康老师。对，然后我们要翻唱的时候，我们可能会照，我们不会更改他原本的意思，所以我们会照他的日本的日文，然后翻译，然后翻成通顺的句子。原来，然后其他国家也有不同的语言，对，那所以他们可能在翻成就是也是他们国家自己的那种意思，但是他的这个大纲不变，故事内容就是如此。对，哦，原来是这样。我那时候就看到那个邱元康，你们都称为老师，邱元康老师，他身份非常非常多耶。他除了是作词，然后也有是导演啊。我觉得日本算演艺圈就是非常有地位的，对对，很厉害。那你们之前的歌有是他作词的吗？还是这张专辑才开始跟他们一起合作的呢？其实我们只要是因为我们现在的歌都是 AKB 的他们的歌，对，然后只要是他们的歌都是邱文康老师作词。哦，原来是这样。好，说到这里可能大家呢可以更了解 AKB48 你们的不管是创作啊等等的，就是有这一位非常厉害的老师。对，好，那我们刚才呢其实也有提到说大家也很好奇，在这首我们要不要让大家一起来听一下这首歌啊？我相信大家应该也蛮想听一下关于慢歌部分。好听，非常好听。好，那我们一起来听这一首歌曲。这首歌曲也相当特别，他们是由另外一群非选拔成员16位挑选出16位来一起演唱这首 Love 修行。我们现在也一起让大家一起来分享这首歌曲吧。喜欢上一个人的心情，总是苦涩的快不能自已，从那一天起开始对你的 love 修行。
向阳光，微笑的地方出发。当时间交错，星光在平行，这份命运早已经注定。冰冷泪滴，下声大雨，要多久才肯放晴？喜欢上一个人的心情，总是苦涩的，快不能自已。从那一天起，开始对你的 love 熟悉。别试图求援，用占卜为戒，便偷偷拆解朋友的碎嘴蜚语流言和我的关联。不狠狠谈场恋爱，未免太浪费。大胆一点，难道不是女孩专属的特权？那这首歌曲呢是 Love 收行。好，刚才这首歌呢，其实一开始大家会想说是一首就是比较慢版浪漫的歌曲，但是后面还是慢慢就活泼起来，对不对？嗯。那这首歌的 MV 也出来了吗？这首歌的话目前还没有 MV 哦，那我们也希望以后可能或许会有 MV 这样子。OK， 相当期待。好，那我们其实刚刚在这个在听歌的期间呢，我们聊漫画。聊聊动漫聊得非常开心。你们平常会看动漫吗？嗯，会。柏林应该我很喜欢，很会。我从国中就一直看到现在。你根本就是日本动漫的，这算研究员了吧？我就是博士学博士学博士学位，可以。所以这里像柏林，你自己这个日常的兴趣可能就是看动漫啊，嗯，等等的，看动画对啊之类的。那漫画会看吗？漫画会看。我如果看动画觉得这个动画很好看，我就会去找他的漫画来看。哦，那像我们雨晴呢，你的兴趣是什么？我的兴趣吗？就是看他们看漫画。还是没有啦。因为其实就是因为我现在就是其实我有点懒，嗯，就是我喜欢听别人讲，所以很懒得自己去看。懒人包就对了。对对对，哎，哪个好看，大概跟我讲一下。对，你平常就是如果今天不用去录影啊，不用去那个宣传，不用跑通告，不用表演，你平常都在干嘛？平常应该就是打扫跟健身吧。真的哦，你就甩旗子嘛，然后变甩扫把这样，跟拖把这样。所以你的兴趣是打扫跟运动，对，因为上健身就是有点运动迷了，真的，就是有点就是一个礼拜一定要去个三次到四次这样，就我会有点觉得怪怪的，已经有点微成瘾。可是如果今天有工作呢，你也是要会想说抽空去健身吗？对，会，我也想要去啊。教我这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有时候人家说习惯要靠七天养成。七天养成。对对，我们现在开始慢慢数到七这样。所以你现在一个礼拜最多就是去四天的健身。哦，健身狂，看不出来耶。所以我才甩得动那个旗子是有原因的。所以其实是有 muscle 的那一种，有一点有。先不要出来，反正大家看不到画面嘛，可以感受到。他们只会觉得柏林好像比较壮。没有呀，没有呀。好，我们的
那你呢，平涵？对，其实我平常没事的话，我会看一些宇宙相关的影片。他很怪，他喜欢僵尸片。对，我喜欢僵尸跟宇宙，是宇宙迷。外星人吗？对，外星人啊，然后黑洞啊那种，我超喜欢研究那种东西。天文，他是个怪人，好浪漫。他跟他长相完全不合。对啊，为什么啊？为什么你会觉得宇宙很奇妙？就它很大，然后有很多很奇妙、很神奇的事情，就会让我觉得哇这样。那所以你会那种从小想要当太空人这样？有，我想当太空人。我觉得我这辈子一定要飞上宇宙一次。那你近期有去天文馆吗？还是你有？近期没有，没时间吧？我前阵子才去天文馆。真的吗？对，然后我要非常大力推荐他们有一个剧场。那个剧场就是很像那种国家音乐厅的概念，然后你就很多椅子，然后上排上去，然后就你是看着上面，它会整个投影，然后你是整个仰望，对，仰望天花板，而且很大。然后我就光就是它是那天我记得是那种太空人的故事，然后我就睡着了。我正想说，我觉得我已经感动，然后哭，这样就是睡着了。睡着，那我还要去吗？我是觉得你可以去，因为对那个有兴趣的话，应该会觉得还不错。然后它最后结束的时候是满天星空，哇，很美，很美，真的。我觉得有空的话也可以去天文馆，而且他们现在有很多新的活动，他每次都有不同的展览吧？对，我相信你应该会是 VIP 首客，首客。没错。那你那时候大概从几岁开始发现你自己喜欢这样子？国中开始，因为国中不是有那个地科课嘛，然后我就发现我那一科都考很高分。就是同学都没在听，然后很没兴趣，然后我就最超专心坐在第一排听老师讲的。那是以前你知道会有考题是什么月亮的圆缺啊，什么，就还要在那边算，然后什么就在那边看啊等等，真的假的？但是我小学的时候还没有这么喜欢，就是蛮讨厌，因为小学有一课是要研究那个月亮，要观察月亮，对，然后老师就说要画那个月亮每一天在哪里，然后我那一天明明就阴天看不到月亮了，我就想说怎么办，那我就假画给他好了。假话，老师有发现没有？谢谢。原来你是一个被偶像耽误的天文学家。没错。哇，所以基本健身狂动漫的这个专家，然后还有天文学家，我们专业很多。对啊，你们是被耽误的偶像。哇，原来如此！现在正在收听的这听众朋友可能会觉得surprise， 就是完全看不出来你们的，因为我可能会想说有人会是研究化妆品啊等等这些，没有想到完全都不是，很不女生，这样不女生，但这样也好，这样更有魅力，因为毕竟是有反差感嘛。那其实我刚才在就是好好的详细来看看我们欣赏我们这张专辑的时候，我就发现一件事情，因为你们在这个专辑背后是你们全体这12位人员都在上面嘛。然后呢，我就看到有一个叫做握手券序号，我就很好奇，我就问他们说这是什么？没有想到原来我们在这台湾也有握手会。对，只要购买我们的单曲，然后它的背面都会有一个序号，只要上网登录序号都可以参加我们9月29号在松山文创园区的握手会这样。那握手券是因为到时候你们会全部人都在吗？对，32位，五部。我们分成五步，就是有不同的时间表。哦，对，因为人太多了，对，就不会看到那种一整排这样子，也是太远了，是10个左右这样子。哦，原来，所以大家一定要先去买专辑，对，才可以拿到这个握手券。对，然后我们握手会序号登记的日期到9月20号为止。哦，9月20号对，到20号为止。那一张单曲就握一位喜欢的成员，然后上网登记，就是我们采一种预约制的感觉，叫拓元售票网。对，没有错。好，那也希望大家呢真的就是好好支持，然后并且呢请记得去买专辑，因为这世代专辑越来越因为大家想说就线上收听啊等等，就是数位专辑其实也很多，只是呢我们光是买一张专辑就可以跟你们握到手，这是非常非常诱人的。好，请大家呢赶快去购买，而且听说你们的专辑很长一下就销售一空，对不对？对，我们粉丝就是为了想要跟我们更多相处的时间，然后就会就是买很多。然后像我们的单曲里面其实还有我们的声写真，就是会有一种照片，就是 for 这张单曲的一个特别的声写真照片。那这次有
一样有32位成员，随机的吗？随机的，所以其实你们就是喜欢收集东西的，其实也是可以买，喜欢抽抽乐也可以，抽抽乐、刮刮乐也可以。问店员说：“哎、欸，这里面是什么？”其实店员也不会知道，不知道，对不对？不会知道，因为它是很随机的。对，好，这、就是很随机的，但是我相信大家呢，一定会为了要抽到自己喜欢的，对，然后多多的去帮我们多购买几张。好，很快我们9月29号是握手会嘛，对不对？在松烟。对，那其实呢，我好像有听到消息是你们好像有机会可以呢到小巨蛋看到你们，对不对？ 对， 对，我们在10月19号的时候，我们的大前辈 AKB48 将在台湾举办他们的第一场台湾的演唱会，第一场，对，第一场，从未在台湾办过演唱会，所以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一天呢。然后我们也会以特别来宾的部分，就是 AKB48 Team TP 会一起站在小巨蛋的舞台上面。那现在已经开始售票了吗？这个已经开始售票了，搞不好已经卖完了，现在已经剩不多。好，这是10月19号，对，10月19号小巨蛋。那你们三位也有这个机会可以站上小巨蛋，对不对？啊，好像还要考核吧，对自己要有点信心，好不好？可以，大家可以的，加油，加油，加油，可以的，我可以。大家期待一下，好，没问题。也希望大家呢，到时候真的站上小巨蛋舞台的时候呢，就是尽全力的去将自己最好的一面表现出来。那最后呢，三位有没有什么话想要对你们非常支持你们的粉丝们说的呢？我们雨晴先开始吧。好，大家好，我是雨晴。那很谢谢你们一直陪伴我们，现在我们成立了自己快1周年了。那希望在9月的时候可以跟你们多多见面，所以9月29号一定要来跟我们握手哦，等你。大家好，我是柏林，谢谢今天大家来听我们的广播节目。然后我们即将要1周年了，然后我们也决定办1周年的纪念演唱会。在9月14号跟9月15号，还有9月21号跟9月22号这4天，那详情可以看我们的官方网站，搜寻 AKB48TP 就可以找到资料。期待大家那天跟我们一起，快乐的看表演，狂欢看表演，谢谢。好，大家好，我是平安。那谢谢大家陪了我们1周年了，然后很谢谢你们每一次表演都有来我们现场看我们，支持我们。那希望之后的活动也能见到你们哦，谢谢你们，耶、yeah. ！好，最后呢，也非常谢谢我们 AKB48 Team TP 三位，我们的品涵、我们的柏林还有雨晴来到我的节目当中。那也希望呢，你们之后一切顺利，好不好？谢谢你们，谢谢，谢谢。